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台湾各地头是拢热翕翕。高雄灯塔今日出现38度7的高温，是台湾本岛上界热的所在。也若花天呢是有民众去爬山钓沙，早起直升机上落山架的时阵，就不幸来过往啊。另外，伫南投仁海乡花岗部落，昨下晡是落雷公雨，搁落冰角，上百公顷的菜园受到损害，这个损失加起来超过1亿。空勤总队出动去瓦拉米步道救援，一个姓杨的山友防救出来时阵，那像钓沙无力，心脏跳了真紧，等等的症状。不过因为天气歹，到27早起，搁一个吊挂成功，不过已经不幸过往。他身体状况是疑似中暑，有拉肚子、体力不支，还有心跳快的状况。连续几个工作协协，过道热对流真旺。南投仁爱乡花岗部落，日来部落雷公雨甲冰角，那高丽菜、布林啊等等都被采收的作物，规个密密麻麻，连酸啊嘛伤断了真严重。初步估计受损的比率有到8成。目前我们损失估计在上亿元以上哦，在150公顷。那因为都是高经济价值的作物。气象署预报，接来一礼拜各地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早起滘翕，过道落大雨，天气的变化有可能真大。日前全台湾上悬温出现伫高雄灯塔，7到38.7度，其他的所在嘛拢真滘翕。全台大概除了新竹市以及一些离岛区域没有到达36度以上，基本上都是在黄灯或橙灯。所谓的黄灯是单日会来到36度以上，橙灯的话是连续3天有出现36度，或是单日可能会出现38度的高温。台南每一年有186天气温超过30度以上。最近这礼拜已经有20件日伤害救护的案件。现若过去这礼拜天气的情形，屏东山猪门6月2日温度就到37.7度，再来台北市啊嘛伫个227到38.5度，云林岛南、屏东中地乡嘛拢超过38度的高温，高雄灯塔伫个26甚至出现39.8度的高温。气象署提醒，要注意连续高温带来的伤害，注意爱加啉水，嘛要注意风晒。记者综合报道。